我都还没有嫁人，你怎么会老公？我只要我要他过来了。各位同学，不要再帮那些臭男生传情书给我们的迷你好吗？我们下个课吧。啊？帮我追一条明明，你的欧阳就单身了吗？ 女生啊是很难捉摸的，我们说没事，就是有事，没关系，就是有关系。因为他，我才是现在的我。这个没穿过高中制服，翘过一次课，长大以后才会后悔。如果我们没有考到同一个地方，你可不可以答应我，不要再打架？答应。 以后我叫刘德华，唱给你听。最好是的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很爱。谢谢。谢谢你，出现在我的心中。谢谢你。